这组原来也是 CRV 5代的客户说有意把它装上我车上，音乐开大一点就没声音。刹车王子，你怎么又出门了？我们今天要去卢竹权益收音组来立面。嗨，我是你刹车 Keep 帮的刹车王子。我们今天来到卢竹权益车业，新的 VIP 室就长这样啦。那我们今天后面呢，由于是我的送货车，开到现在为止呢，将近10万公里了。然后我的后来令没有啦，我上次8万换后来令现在18万了，说前后都剩下2迷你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做更换。这是我们前面的，这就是来令片没有换的后果。还有这分棒没有跑出来，帮我连碟盘都要换。这就是刹车来令片没有的时候，只剩下铁板，就造就了流汗的痕迹。换了新皮之后，大概磨个5000、1万可以被抹掉了，所以还是好的。这组原来也是 CRV 5代的客户说有意把它装上我车上，音乐开大一点就没声音。大家可以看到右手边这个地方已经没有漏了，然后左手边是我们旧品将安装。哇，不只有换前面哦，我们后面也换了。那这组来碟盘呢，已经开了25万公里了。